用了 Melis Blue 呢，明显有改善哦。这产品呢是由天然萃取成分研制，温和的配方，适合敏感性头皮，零硅油。我手上呢这一支就是他们的 Summer Rain Shampoo， 淡淡的薄荷味，冰凉清爽，控油、去头皮异味、深层洁净头皮。再一个呢就是 Spring Shower Conditioner。零硅油，萃取成分温和不刺激，能直接敷在头皮上。一般 conditioner 呢只能用在发尾，这款护发素呢能让你从发根顺滑到发尾哦。强韧发丝，改善断裂，保湿补水，为头发补充所有的养分哦。头发瞬间呢变得非常的顺滑，而且还非常的香。吹完头发之后呢，可以用 organic argan serum 改善发丝断裂、乱翘、开叉。而且呢不油腻，很好吸收哦。用完之后呢不会油油的，还要去洗手。Apple Stem Cell Tonic， 这个呢的确是重点推荐哦，称号生发神仙水，激活毛囊生长，改善掉发，喷起来的冰凉清爽，舒缓头皮紧绷状况哦，帮助头皮血液循环，2到3个月呢就明显见效哦。